近日，湖南省中方县两男子在车内开着空调呼呼睡觉，最后被人发现时，两人全部身亡，死在了自己的爱车之上。消息一经上传至网络，立马在国内引起了轩然大波，人们纷纷质疑，这小小的汽车空调生产出来是为驾驶员和乘坐汽车的人调节温度的，但为何却频频成为毒杀人类于无形的罪魁祸首呢？类似在车内开空调睡觉导致乘车人员中毒身亡的事件其实是屡见不鲜的，几乎每年都会有诸如此类的惨剧发生。那么为何车内的空调能杀人于无形呢？现在国内的经济发展情况一天好过一天，人们的生活水平也在持续上升，购买私家车的人也越来越多了。对有车一族或者是经常乘坐汽车的人来说，打开车里的空调是一个相当常见的操作，不管是开大卡车的还是开私家车的，甚至是坐在公交车上，都有享受到空调冷风的权利。可是既然这么多人吹过空调，但是为什么大家都活得好好的，也没被空调杀死，但在不经意间却经常会有这种惨烈的新闻爆出来？其实很多有心之人应该发现了事情的端倪，一般爆出那些因为开车内空调导致人晕厥甚至死亡的信息都有相同的前提，那就是车不在行驶状态，而是一个停止的状态。而且这类骇人听闻的事件一般都是因为在车里睡觉才会发生，受害者绝大多数是死在无声无息的睡眠之中了。今年6月底，两湖南籍男子在车内开空调睡觉，结果被人发现时已经双双身亡，骇人听闻。那么致使普普通通的车辆空调变成致人死命的凶器的原因，到底与车辆在静止状态有关吗？其实车辆本质上就是由一堆复杂且联动的机械元件拼接而成的。在车辆上边的空调被打开的时候，车辆的压缩机就会开始工作，为车内输送冷气，而且发动机也会运作。车辆如果正在行驶当中的话，那发动机喷油嘴喷出的汽油就会首先供应到发动机，优先为发动机提供动力，只有一小部分汽油才会作用到压缩机制冷这一环节。这一小部分汽油会在发动机高速运转的带动下燃烧比较充分，产生的有害气体也会少一些，通过空调管路进入车厢内部的有害有毒气体也会少很多。但大家要是在打开车内空调时，车辆正巧处在静止不运动的状态，这个时间段内，发动机打开空调后进入车厢内部的空气就会与之前完全不同。在汽车静止的状态下，发动机转速很低，运转速率低下，而发动机为了维持怠速运转，喷油嘴就会一直往汽车发动机内喷油，而因为汽车发动处在极怠速状态，所以对汽油燃烧的能力就会变低，燃烧不充分的汽油就会产生很多的一氧化碳。这种有毒气体或多或少会随着汽车的空调管道进入到汽车车厢内部。那既然汽车空调如此的危险，是不是在汽车不行驶的情况下，我们就算被热死也不能打开空调了？6月底，湖北中方县两大男人竟莫名其妙地死在了自己的车里，而且还是光天化日之下。调查后发现与车内开空调睡觉有关，这引起了很多有车一族人的恐慌。但事实上，大家也不需要太过畏惧汽车空调，更不代表着以后在汽车静止不动的情况下就不能打开汽车空调。既然我们已经知道汽车空调致人死命的原理了，那我们就有解决办法。其一，那就是在车辆静止打开空调吹凉风时，切莫睡觉。如果自己感到头晕目眩或者出现任何不适的情况后，可以第一时间下车通风，这样就能最大限度避免危险的发生。其二，在车辆静止、发动机怠速的状态下打开车辆空调后，一定要记得将车窗打开一半，不要完全封死，这样就算一氧化碳进入车厢，也能因及时通风减少被人体吸入的量。小技巧讲完了，小编再唠叨一下医学常识。一氧化碳在被人体吸入后，会比氧分子更优先与人体的血红细胞结合，降低人体摄入的氧气量。所以不管在什么情况下，遇到疑似一氧化碳中毒的征兆后，都要来到空气流通性好、通风的空间进行空气置换。视频看到这里，大家现在知道汽车空调致人死命的原理了吧？记得点赞关注，谢谢大家的观看。